嗨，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倩蓉姐姐。今天要和大家讨论的题目是课业文词说不出的酸楚，这种心境近似于下列何者 ？A. 忽见陌头杨柳色，悔教呼吸觅封侯。B. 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C. 龙马见猿俱未死，人间相见是何年 ？D. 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真人尽望乡。这四句呢，恰好都是出自唐朝诗人的作品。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题目，课业文词说不出的酸楚。这句是出自近代文人梁实秋的散文《鸟》。它的前后文是一直等到夜晚，才又听到杜鹃叫，由远叫到近，由近叫到远，一声即似一声，尽是凄绝的哀乐。课业文词说不出的酸楚，为什么听到杜鹃鸟的叫声会有说不出的酸楚呢？这是有典故的。战国末年，蜀国有位名叫杜宇的君主，因为某种原因隐居在山中，死后化作杜鹃鸟，它叫声非常凄厉，听起来就像不如归去。后来不如归去也引申说明这个为生活奔波的人漂泊他乡，原本就有满腹的这个离愁别恨，在这个夜晚听到不如归去的呼唤声，心中自然有这种说不出的酸楚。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的选项。A. 忽见陌头杨柳色，悔教夫婿觅封侯。这句是出自王昌龄《闺怨》这首诗。闺中少妇不知愁，春日凝妆上翠柔。忽见陌头杨柳色，悔教夫婿觅封侯。这是一首闺怨诗啊，因为当时的妇女都希望丈夫能够立功边塞，取得封侯。这首诗也就是在描写上流贵妇赏春时的一个心理变化。B 选项呢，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这句它是出自杜牧的《泊秦淮》诗作。烟笼寒水月笼沙，夜泊秦淮近酒家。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这里商女指的是这个歌女妓女。这诗是作者在船上听到歌声而作的一首诗啊。听到这个商女不知道前线国家已经灭亡的悲恨，反而是隔着长江在唱歌跳舞。这首诗借着商女来讽刺那些贪官污吏不为国家兴亡去做一些有用的事情，反而是在这里听歌观舞不知廉耻。好，我们来看 C 选项。龙鸟见猿俱未死，人间相见是何年。这句是出自白居易与文为之书在文末所提的一首诗啊。一席风书与君夜，金銮殿后遇明天。今夜风书在何处，庐山安里小灯前。龙鸟见猿俱未死，人间相见是何年。这诗呢是在借喻这个两个人同样在官场受到拘绊，面临困境，就如同龙鸟见猿一样，这个流露出这个人世无常、宦海浮沉的一个感伤啊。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D 选项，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真人尽望乡。这句是出自李益《夜上受降陈文迪》这首诗。回乐峰前沙似雪，受降城外月如霜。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真人尽望乡。这是一首描写真人因为听到芦笛声而思乡的作品。这个出外的真人因为战争无情的摧残所有的感觉都已经麻木都已经沉淀在内心最深的地方，却因为听到这个芦笛声非常的这个如泣如诉，所以就唤起了他深深的乡愁。这样的心境其实跟我们这个题目课业文词说不出的酸楚，因为听到杜鹃鸟的叫声而唤起这个离愁别恨，所以呢我们这题的答案呢应该是 D 选项，不知何处吹芦笛，吹芦管，一夜真人尽望乡。这个选项的心境与这个课业文词说不出的酸楚是最为相近的。好，
今天的说明就到这里，不知道还清楚吗？如果有其他的疑问，欢迎再来提问哦。好，谢谢，拜拜。